跟大家分享的是，为什么不用死背英文单字？因为英文字本身是声音文字，听声音就可以拼字。英文字本身就有一点点像是我们中文的注音符号。26个字母的正确发音就是第一套音标。那每一个字母的主音，例如 B 发 B，T 发 T，D 发的这个声音，它们这些字母的小写字母，就是我们在台湾所使用的 KK 音标。那透过 phonics 语音学的发音原则，我们就可以了解大部分单字的拼字方法。那这边我们也顺便来谈一下英文字的造字原则。例如电话这个字叫做 telephone， 电视呢叫做 television。那还有一个我们现在比较少用的字叫做 telegram， 它是电报的意思。那 tele 这个字在拉丁文的 morpheme， 我们的翻译是形态数，它的意思是说形成一个意识的最小单位。那刚才这3个字我们都看到了，它前面有 tele。那 tele 这个字在拉丁文 teller， 它的意思呢就是远的意思。那 phone 呢 telephone 是 phone 就是声音的意思。所以当电话被发明之后，我们要帮电话这个机器取一个名字，所以他们就用 telephone 把它组合起来。那其实就是说，透过这个机器，我们就可以听到远处的声音。大家都知道，我们中国字是方块字，其实也就是我们的老祖宗非常的聪明。所以当我们把中国字的字叠在一起的时候，例如电视机、电冰箱、电风扇，我们就不需要再去造这么多的新字，像英文一样。谈到了 telephone， 它是电话，跟刚才我们还有讲到的另外一个，为什么英文不用背单字，是因为它有语音学叫 phonics 这个字。那我们大家从这2个字我们看到的共同的部分是 phone phone 这个字。phone 我们刚才讲了，它是声音的意思。后面这个 ICS， 它在拉丁文的形态数里面，它就是学什么学问的意思。所以当 phone 加上了 ICS 的这个学合起来了，就变成了我们刚才所讲的 phonics 语音学。那常见的单字呢，例如我们常看到的 economics 经济学跟 electronics electron 就是电子，所以 electronics 就是电子学。所以当我们把这些观念组合在一起的时候，透过声音，透过对形态数的了解，其实减轻了我们也告诉了我们为什么不需要死背单字的一大部分的原因。那这里有一则是我们一个学生在2004年的时候，他提出来说，他觉得不需要死背单字的原因是，阅读就可以帮助他学习到很多的单字。那这边我把他当时所讲的这句话念出来 ：We can gain our vocabs through reading, for reading is always interesting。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现在大家常讲到的21世纪有一个核心竞争力是阅读力。那英文字的阅读，英文的书籍、英文的资讯、小说的阅读，同样透过阅读，它可以帮助你学习到很多的字，而且绝对比你去背一个字有效率，也有趣多了。所以，我们21世纪现在目前也成立了爱阅书坊，希望去推广大家的阅读。今天要分享就是说学英文，英文是不用背的，为什么不是用背的？要再讲这个过程。我在我们的年代学英文，其实对我们来讲是很痛苦的，因为我们的几乎是国小以前都没有接触过英文，也没有所谓的童书，也没有声音的听英文的那个来源。那我最记得我国中上第1堂课的时候，我的同学老师课文讲过以后，他们就会背。那我觉得奇怪，我是这么笨吗？我们是有少的时候。然后后来我透过就是从小孩子学习中，我了解到一件事情，其实英文是由听说读写，就是你要有那个很听的那个环境，然后你能够讲出来，
讲了出来以后，你用大量阅读，其实，在大量阅读之中，你就可以无形把你的单字就会累积你的单字。Tiffany， 你觉得英文的单字需要死背吗？不需要，那为什么不需要死背呢？因为只要照音拼就好了。但是你必须要先有 phonics 的观念，例如有些字前面是短母音，后面的子音就要重复。有什么例子吗？例如 hopping，OK， 好，请你示范给我们看。例如 swimming， 因为这个 I 是短母音发 I， 所以后面的子音要多加一个。hopping O 也是短母音发 R， 所以后面的 P 也是多一遍。例如这个字要念成 successful。S 发 S， 然后 U 发然后 C 发可是后面这个 C 很特别，因为后面的这里的 E 让前面的 C 发 S， 所以这个字念 success。Raymond， 你需要死背单字吗？不用。你告诉我们原因吗？就是说，因为 phonics 可以讲告诉我们拼音的原则。例如 estimation 这个字 ，es 发 s，ti 发 t，ma 发may。tion 发选，合起来叫 estimation。这个字的意思叫做估计。谢谢。不需要。那请你告诉我们为什么呢？因为有很多发音的原则，把它合起来，就不用死背它。electricity 就是 E 发 E。LEC 发 left，TRI 发 tree，CI 发 C， 因为 C 碰到 I 就要发 T，TY 发 T。